叫画板。OK， 阿发有没有请问？有。我要请问了，爱一些的话跟你草图有没有？啊，哎，就是说我这个就是一个实体的一个这样子的照片嘛，对不？啊，人家见到我的实体的照片嘛。OK， 啊，你买到这东西。买到东西来的话呢，你可以放到纸上，把外形大概描出来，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可以的哈。啊，像这个弧度，弧度能不能量出来？当然，这个你拿一些，你还是可以量出来弧度哦。啊，大概量出来弧度出来哈。OK， 啊，这个规格都给你的，规格给你的。啊，我们一样来把它报出来。啊，当然是报出来给你看的啦。哦，或者是可这可是别人的东西的，好啊，我们小报报出来 ，OK， 好啊，你 A 线的话呢，这个是这个有没有弧度？有，这张有没有？有，有没有 ？Scale 2有没有？不 ，Scale Base 有没有？没有，没有，好，也就是你可以买到一个角画板，那它 A 来侧面看是一个弧度嘛，对，这弧度可不可以报出来？可以吧？你把切片啊，涂红单，涂到纸上，这个大概就画出来了，对吧？这个弧度有没有？侧面弧度都可以大概画出来嘛？啊，你把它放正面，在 S Y 平面，能不能把它描出来？可不可以？可以。好，可以把它描出来啊！这描出来这个草图，这个草图是在 S Y 平面的啊！啊，我们需要把这个特征呢投影在这个实体是有弧度的一个板子上面去，知道不？嗯。啊，里面就要告诉你了。啊，这边因为它有一个没有切口，有没有？啊，这切做什么用的？这有没有功能？有。问一下它。有功能。排水吗？知道了。我在家这边这个。这是不是一个卡套的东西？不是，它是平的。卡套卡鞋的话，它会有一个凸出来的一个，勾起来的。对，要像油门呢。啊，油门踏板。对呀，我都不知道。对呀。这个一般我们的踏板，那是平的啦，还没有把它固定起来而已嘛。为什么还有这个？还是？好看掉了。有那些灰尘要弄的，是不是要问一下风阻啊？减少风阻。好啊，啊，现在就是有很多这个没有缝的，没有它很多缝，它缝的话你要投影，好，要把这个轮廓走出来，好，你要让它独立哦，卡蒂尔都独立了，没有，好，你要把这个线个别独立出来，不要变成一堆了。啊，你才有办法把它连接起来，啊，再把它找到实体，把它挖掉，好不好？赚到没有了？这个东西我们等下次你们回家就看一下影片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啊，看一下我可以做饭，好，想我呀。